大家好，我现在在重庆，今天带大家玩一下这个大足石刻啊。这个地方可厉害了，它是世界8大石窟之一，而且也是重庆唯一一个入选世界文化遗产的这个景点。当然，它也是5A级景区啊。今天带大家去玩一下子，这是一次文化之旅啊。这里是游客中心，这边是售票处。看一下它现在门票是多少钱啊？现在机器上自助购票就行了。宝顶山的旺季门票115，还有一个交通票，一共是130块钱，直接刷身份证就可以买票了。现在换成电瓶车进景区了，景区比较大，绿化做得很好啊。坐完电瓶车，现在到了石刻这里了。今天游客比较多呢，它这个石刻呀是在一个 U 型山谷里面的，这边也有，对面那里也有，正好成一个 U 型的啊，全长只有500米。虽然路程比较短，但是刻的比较丰富啊。我们游览的是宝顶山石刻，它开凿于南宋时期，距今已经有800多年历史了。当时是有一个得道高僧叫做赵志凤，他来主持开凿的这个石窟啊。这里雕刻有上万尊佛像呢，刚才我已经听导游讲解过一遍了。鉴于时间原因，我挑其中几个有代表性的给大家拍一下。首先带大家看一下这里的镇馆之宝吧，就在这个房间里面呢，看到的人都会为它震撼啊，就是前面这尊千手千眼观音，非常的金碧辉煌，这都是贴的金箔的啊。大家仔细看，这后面呢，据说有1007只手，每一只手上面都有一个眼睛，千手千眼嘛。全国很多地方有这个千手观音，但是只有这个地方，它是真的有1000多只手啊。别的地方的那个千手观音呢，顶多有30-50只手啊，但是这里的手是最多的。你看他这个手上啊，还拿着很多的法器，各种不同的法器啊，就说明这个观音菩萨他法力无边。但是这个观音像在800多年间是有很多损坏的，比如说有的手指头掉了什么的，金箔也脱落了，这个是后来修复完成的啊，非常的壮观，让看到他的人呢，无不心生敬佩之情。千手观音像出来，这边有一个卧佛啊，这个就是释迦牟尼，这个雕刻的是他圆寂了以后的这个像啊，他是躺在这里。由于它太长了啊，他的脚都没有雕刻出来，脚呢隐身在那个石头里去了。这个卧佛全长31米呢，是大足石刻里最大的一尊造像。它为什么是卧着的这个样子啊？其实它是叫做释迦涅槃了。涅槃是佛教的说法，就是去世的意思。涅槃是佛教的这个最高境界，是修行圆满的意思啊。这幅画给人的感觉呢，就是肃穆宁静的氛围啊。我们看佛像的眼睛呢，半开半闭，似睡非睡，非常的安详和平静啊。再看一下旁边这一组雕刻，叫做九龙玉太子。我们看墙上呢，雕刻的有9个龙头，他们的嘴里面会流出水来，正好流到下面这个人物的头顶啊。这个就是太子释迦牟尼。释迦牟尼出生在今天的尼泊尔，他父亲当时是一个小部落的国王，可以说他一出生就是享用荣华富贵啊。传说他出生的时候呢，是从他母亲的腋下出生的，和咱们普通人都不一样。而且这一组雕刻呢，巧妙地利用了这个山体的排水系统，正好从这个龙嘴里吐出水来，洒到了这个释迦牟尼的头顶，非常的巧妙啊。再看一下这组石刻吧，这也是大足石刻里面很有代表性的一组，叫做华严三圣。最中间呢是佛祖释迦牟尼，两侧呢是文殊菩萨和普贤菩萨。
3个佛像的高度呢都是7米，保存都挺完整的。它们是和后面的这个山体是成一个整体的，身体是微微的前倾。其中大家看一下文殊菩萨的手上呢有一个宝塔，这个塔呢高1.85米呢，跟我的身高一样了。这个塔的重量啊，它是达到了800斤，800余年啊，这个800斤的塔托在手上没有下坠，这本身就是一个奇迹啊。这是怎么做到的呢？是因为菩萨的这种衣服，我们看和后面的墙壁它是连为一体的，用这个衣服是一个3角支撑的这个稳定结构啊，所以要感叹一下古人的这个造像艺术之高超啊，非常的不可思议。再带大家看一个我觉得最有意思的雕刻，就是前面这个叫做6道轮回图啊。大家看中间这个圆盘呢，是被这个无常鬼，它抱在手里面的，而且它嘴巴也咬着。这个6道轮回盘是什么意思呢？简单说一下，我们看正中间这个圆圈里有一个人正在修炼，修炼就是修心，所以从他的心脏部分呢发出6道佛光，把这个盘子切成6部分啊。我们看第2圈正上方呢雕刻的代表的是天庭，右边代表的是人间，左边代表的是阿修罗道。这3个呢就是比较好一点的。我们看下面呢代表的是地狱道、畜生道还有恶鬼道啊，就是说你做好事就投身到这个好的这3个道，做坏事呢就投身到下面这3个道了。现在看一下第3圈刻画的什么内容，分别是人的出生、老去、生病、死亡，代表了生老病死、爱恨离别，反正人有各种各样的痛苦。那么佛教当中认为最痛苦的是哪件事呢？它也刻画在这下面了，就是下面呢有一只猫，这是竹林的上面有一个老鼠，猫想吃上面的老鼠，但是吃不到，非常的痛苦。这就是求之不得，得不到，最痛苦的就是这个了，求之不得。很多时候人的欲望太多，但是你又实现不了，所以这就是痛苦的根源。再看一下第4圈刻画了什么，最下面呢是一条蛇，慢慢的它就进化成了一条鱼、一只羊、一只牛、一只马，到它嘴巴这里呢就变成人了，就代表一个人修炼一心向善，最后就变成人了。如果继续做恶事，然后又变回这条蛇了，这就是6道轮回，这个因果报应啊，就是佛教的这种思想。我们看到圆盘的上面呢还有6道佛光，这里面是有很多的佛像的，这个代表的如果你修佛，修炼圆满了，就可以跳出这个6道轮回啊，跳出3界外，不在5行中，就可以免受这个轮回之苦。这个6道轮回盘我还是第一次见到，以前在别的地方从来没有见过。但是这种佛教的因果轮回的说法呢，以前多多少少都听过，但是把它变成一个实物展现在我面前，这个还是挺震撼的，第一次见，值得大家来看一下。当然这里面呢还有很多其他的雕像也值得大家来看一下，鉴于时间关系我就不能一一的去拍了。每一尊雕像呢都有一个故事，比如说有这个关于孝道的故事，怎么样报答父母的恩情，还有雕刻的有18层地狱，古人想象的这个地狱是什么样的，还有这个石窟的主持者赵之奋他师傅刘本尊是怎么样修炼的，这些故事也非常精彩。大家如果有机会来的话，一定要来亲自看一看啊，了解一下这些故事。这个景区不愧是世界文化遗产啊，非常有文化的一个地方。最后呢，我们还可以看一场球幕电影，更加详细的了解一下这个大足石刻的前世今生。
好的，今天这个视频就拍到这里了。希望通过我的介绍，大家对大足石刻呢有一点点的了解啊。好，谢谢大家观看，拜拜。